因为眼睛它会反射周遭的颜色，哦，所以眼睛的部分呢，一定会带到它本身的那种橘红的颜色。好，一开始我们就拿8号哦，8号这个橘哦，里面应该会有点这种橘黄色啊、哦。然后接下来8号完了之后，要拿一个很特别的颜色哈、哦，我会拿这个17号，17号是紫色，红紫色啊、红紫色，然后红紫色再跟它混一下，混这个橘色。然后接下来会带深咖啡啊，深咖啡一开始带的颜色我会先带这一支31，然后再来带32，对，最后3132。你是用8号、17号哈、还有3132。然后最后你假设觉得眼睛中间的部分这地方很黑嘛，瞳孔，瞳孔是最黑的，所以呢，比咖啡色更深就是这一支了，黑色的。我们黑色通常都是在最后才会用到，很少会用到黑色。哦，主要是眼睛瞳孔可以让它再黑一点，要表现出它有这种感觉层次，哈、眼睛的层次出来。那现在第一个先拿什么颜色哈？我先拿这个最浅的先画嘛。这个颜色在哪里？在这边，眼睛的下面下半部都有这个颜色，对不对？啊，这个其实不用框起来没关系的啊，重点是你瞳孔有出来就好。下面的颜色你一下去就用力了，没关系哈。压这么重都没关系。它的眼睛下缘的部分。这就是它眼睛下缘，这个我不做，我做一次就好了。哦，眼睛下缘的部分，我这边就稍微先压这个颜色下缘哦，第一个步骤，下缘哈、然后这个下缘的部分 OK 了之后哈、再来我会带比较特别的哦，我会带一点这个17号。为什么要混这个17号？眼睛里面的颜色哈、不能够完全都跟外面一样，我要带一点像这样子比较稍微彩度高的。去表现出它眼睛里面的有点这种不规则的这种反射的感觉啊，反射到不同的颜色进来啊。所以这边我从这个一开始的8号两边哈，我再接颜色，我稍微接一点点，跟这个你的橘色有点混到，有没有？有点橘的，有点紫的，这个颜色就是你可能其他地方没有的颜色，可是它颜色又不会跟它感觉跳很快，所以这地方你看哦，我现在压到这个颜色是紫色哦，所以我紫色的部分就接着你的这个橘色的部分然后继续往上，等于说做一个橘到紫的渐层橘到紫的渐层眼睛的部分稍微做这样的渐层之后呢这地方下面就很有变化，往上面的部分就很有变化，眼睛的颜色就很特别。然后呢，这边亮点的部分一大一小这个要留着亮点的部分是到最后都一定要留着的东西对，我们这地方就紫色就稍微往上带然后带到差不多这个地方就可以了，不用全带没关系因为在上面的颜色都比较偏深咖啡，所以我现在目前的颜色这样没问题，从橘黄变有点紫然后再慢慢变得很紫稍微这样的颜色，然后往上做之后呢。要换笔了，我现在一支笔做已经用2支了，做这样第一圈的这个地方了。现在再来31号，31号从紫色上中间以上的部分再混一点点这个颜色进去，亮点部分留着。这边往上的部分呢紫色再稍微跟你的咖啡色31号这个红棕色的接下来跟红棕色稍微混在一起，然后往上的部分全部都压，全部都压。这是我的眼睛的第一圈的部分然后这地方其实就已经看得出来，它有这种往上越来越深的这样的一个渐层。好，然后对上面的地方整理一下然后再来眼皮眼皮是不是也很粗也很深，对不对？眼皮的部分我来顺便做一下这个颜色就顺便把眼皮的部分也稍微压出来这个还不是很深的颜色不是最深的颜色，所以我先用它呢，把你的这个眼皮的部分稍微把它做粗一点把它稍微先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层次先做一点给它，然后这边跟它会很接近。这边是很靠近的，
这样目前应该没有问题哈。底色，全部的底色大概都 OK 了。然后接下来就重点哦，最后这两个颜色怎么加哈？一样哈，这个32号这个我眼皮顺便再加一下啊，那我就顺便做，这边我会稍微做有一点变化啊，你看我是怎么做的？我做哪边？这个内缘。我故意做有一点点层次，我不是整个都好像贴上去的一条这样哈，我有稍微利用它这个原本的底色呢，跟你的这个31号。把它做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区隔，感觉到它好像往这个眼皮的地方比较深边边的地方内侧的部分稍微加重一点，不要整条都加一样都一样粗一样的暗的这个颜色啊。我稍微做一点变化给它，这样比较感觉比较自然，不会觉得好像整个好像是贴上去的比较假的感觉而且一方面又可以把你的这个眼白的部分这是眼白。眼白这一浅完全没有上过颜色这个眼白又可以稍微把它做的比较锐利一点，这样。OK， 好，接下来中间我们要怎么加？第一个外围整理一下下，外围还是要稍微深一点点的外围你看外围怎么整理？从外围的地方往内轻轻刷。我现在稍微把它的外围再整理出来了下面也是一样啊，下面有没有感觉也是外围的部分稍微比较深一点，抓一点进来。外围的地方整理，然后往内稍微再把它刷一点颜色进来，刷一点到你的橘色都没关系一点点。然后这地方也一样上面的部分记得就是往边边的地方整理一下下因为上面本来就很深的，然后地方特别要再整理一下它最暗的部分、边缘的部分，再刷一点进来，然后再跟刷进来的时候要跟你的颜色要融合在一起你看我稍微有点往内轻轻的刷。然后颜色有点往内的感觉轻轻的往内的感觉，这样眼睛的外围的感觉就比较强烈比较明显一点。然后最后呢中间这一块一直都没有做嘛，现在开始我会压。没有，这32号，我没有一开始会压黑色，黑色也是不要单独使用到最后再稍微混一下黑色就可以了。一开始这个颜色，对，然后跟外围的地方稍微混一下好，现在眼睛目前所有的颜色都上去了，对不对？然后整个眼睛的部分隐约可以看得出来它的变化，有黄有紫，咖啡还有深咖啡，然后这几个颜色同时在这上面可是它又不会觉得很突兀，因为它颜色都有稍微混在一起，然后最中间的地方是最深的嘛。假设你现在这样压感觉不太够的话，36号黑色我们再压看会不会再更黑了有没有更黑？有OK， 继续压。眼睛也可以稍微有做一点变化黑的部分就是做比较上面一点就好了，不用全部都压那么深。黑色是最后才加的，不要那么快加，因为你太快加会变成是这个比较死黑，没有变化。你里面有混底色再压黑色，颜色很漂亮那种一点点的那种黑里面要透点什么的感觉，而不是这种死黑色
所以这部分哈，因为我们色铅笔我们是比较着重于色彩的变化，所以眼睛是最能够表现出这种色彩变化哈，一个很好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元素哈。我们尽量把刚刚讲的颜色同时间上去这个眼睛的部分，让它里面同时有呈现出很多不同的变化的感觉啊，整个又是融在一起的啊。外围的部分你还可以轻轻的再用黑色，假设你觉得希望再清楚一点的，还可以再稍微轻轻整理一下下，轻轻整理一下下，让眼睛会更突出、更明显。黑色是最后才做的部分。OK， 好，眼睛待会你们先画看看哈，然后接着鼻子哈，鼻子的做法跟眼睛做法很接近啊，用的颜色也很接近，只是鼻子的地方上面有点亮亮的，它颜色稍微注意到上面有点亮亮的。眼睛那个鼻子的颜色哈，我会带一些橘进去哈，比较深的橘，10号哈。鼻子我现在另外做哈，另外再调颜色，然后再来就是黑色比较好的。黑色只有眼睛有，这样子，10、31、32，这样就好了啊。对，然后鼻子这边的颜色哈，主要这个地方呢，鼻子的形状我稍微再把它勾清楚一点点啊。鼻子的形状，这边稍微亮一点点，看出来啊，稍微一点点，它一个转折，鼻子要让它稍微立体一点。然后这边的颜色哈，我稍微先用这个10号先打底，因为我要让它反射一点点比较深的这种橘红色进来。刚刚有反射比较亮的那种橘黄嘛，这边有反射一些比较深的橘红色进来，跟旁边颜色很协调，这样就会感觉比较漂亮。颜色不要都好像都是很独立一块，一块什么颜色就是什么颜色这样，有点像很单调的那种填色游戏。颜色尽量都要有一些呼应，有一些比较协调的感觉。然后接着31号我们从边缘稍微加重，然后往里面把你的这个橘红色混一下下。这个颜色混进去混这个31号进去，就觉得颜色感觉就是不会那么的红了然后把这个亮的地方这一块还是留着，不要把它压掉了。这一条一定到最后都还是要留着。然后这边呢，31号你就是把这个外围整理一下然后整个里面混色，然后往中间的地方呢比较用力，然后往下呢可以稍微轻一点点没关系。我尽量让它这个中间的地方比较深，不用把它整颗都把它做得满满的。像2个颜色 OK 了然后再来第3个颜色，32号做中间就好了。我只做中间，下面不做，旁边也不做，我会做中间。然后这个中间的地方也是要稍微注意，要跟旁边的混在一起，这样鼻子就会比较立体，就这样就好，不用整颗做满满，做满满就感觉比较死。比较僵化一点。下面嘴巴的线我们这个线条的部分，我可以稍微一开始它就比较单调一点我们可以稍微把它颜色，一开始先用这个31号轻轻的先做一点下来，然后嘴巴的线再找一下下嘴巴的线，这样子。然后呢？里面也可以稍微做有一点点变化，嘴巴的线不就勾出来那么简单我会稍微往中间的地方稍微深一点点，嘴角稍微浅一点点。这边用嘴巴中间我再稍微勾一点点32号，然后2边我就不理它。你把这个地方做得很明显一点，这样就好了。这样。大概都 OK 了，眼睛、鼻子、嘴巴，然后呢，耳朵上次有没有讲？没有。好，耳朵顺便讲一下。耳朵呢，像上次已经有先刷一层黄色的嘛，然后现在我用肤色，
内侧的地方肤色5号哈。内侧的部分我会先用这个5号，内侧就中间凹进去的，凹进去的部分整个都用5号刷，外围也可以稍微先刷过。然后这个地方刷的时候哈，先有个概念，往中间越来越深嘛，所以你往外围可以轻轻的再稍微淡淡的刷一层，越外面稍微轻轻的再稍微刷，那感觉好像它有慢慢的往外又越来越亮的这样子哈，外围有没有？然后往中间要越来越深，所以中间我要怎么用力啊？越往中间就是很用力去刷它哈。一开始这个肤色就先稍微做出它比较明显的变化哈，往外往内的变化。往外就是这样清清淡淡，看不太清楚，越外面越看不清楚。然后现在往里面就到最中间越深好，然后接着里面的颜色哈。会带有一点点的这种土色系，也就是说咖啡色的部分会稍微带一点点，所以31、32本身都可以使用哈。然后31我先做哈，一开始轻轻的刷哈，不要太用力哦，好，先讲哈，因为我们要做慢慢进来的感觉嘛，所以一开始我就先轻轻刷，然后混的时候呢。也是一样，慢慢的让它混均匀就好了。跟你的肤色稍微混一点均匀就可以了。有没有发现我都混的比较慢？因为这个颜色不能够太快，它是慢慢混进去的。所以一开始你肤色跟这个颜色先慢慢这样混就可以了。有点感觉。然后比较深的在哪里？仔细看哦，这里。这边还不是很深哦，到这个地方哦，这地方才是最深的，所以要怎么样？往这个地方呢，慢慢再用力。这个地方用力到就是跟你的眼睛差不多了，它暗的感觉。这个地方要稍微把它压到跟眼睛的这个地方差不多哈。然后往外的部分轻轻的刷，外面都轻轻的，外围都轻轻的，唯一重的地方就是这里，耳朵最凹进去的部分，这样子 ，OK， 最深还可以压的这个颜色。可以再混一下这个颜色，在这个地方，32号轻轻再混一点点，让这个地方感觉它有慢慢进去有一个到很深的这种感觉，再混一点点进去就好了，就这样 ，OK， 好，耳朵的颜色，这3支，就这样而已。你希望再加多一点？也可以啊，你要加多可以再加一些土黄色的变化不过我觉得这样3支就差不多了啦。主要做有凹进去的感觉，然后外围这地方要稍微稍微让它慢慢的有点进来所以这边的变化要注意到就是从外围轻轻的这样往中间越来越深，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要做凹进去感觉的一个做法最外围的地方有亮，这样就好。OK。